你现在是变成酒鬼了是吗？整天只会喝酒，还喝到烂醉，为了那个死妖精搞成这个样子，值得吗？真是没出息。我会变成这个样子，还不是因为你害的。我害的？你说的是？我还以为你是真心想帮我跟早生的，没想到你是把我们给拆散。你到现在还不明白吗？他从头到尾一直在骗你，他根本就没有怀孕。就算这样，那你为什么一定要把他给气走？你可以好好跟我说，我可以自己处理啊。你会处理个屁啊，你的头脑这么简单，你只会给人家骗而已。我都不知道为什么会生出像你这么笨的孩子。生你啊，我不如生一条鱼啊，生鱼还可以卖钱啊。笨，对，我就是笨，在你的心里我就是笨。我做什么事你都不高兴，我的朋友也不喜欢，我够了，我真的够了。如果你这么讨厌我，那你为什么把我给生出来？好，你要怎样就怎样，我以后再也不管你了。不管就不管。怎么可以这样子跟你妈说话呢？妈这么管你也是为你好啊。她管我是因为我笨，错什么都错。如果我像姐姐弟弟一样聪明，她可能会关心我多一点。不是的，你妈最关心的人是你。妈对我最失望的。你错了，你妈最关心那个人是你，最爱那个人也是你。她不管做什么事情，她第一个就是想到。我不信，我知道，妈最疼的是姐姐跟弟弟。不是的，哦，你听，